位在万里区的龟吼渔港，由市府农业局所打造的渔夫市集，历经多次的波折，终于在这个月顺利的试营运。而原本就要在去年的十二月前就要进驻，不过当时的渔市设备都还没有建造完全，让摊贩是相当的不满，因而拖到现在。但是现在摊贩进驻了，才不到一个星期，就传出摊贩对于这里的渔市设备抱怨连连。安全，这个本来就是安全的问题啊！你来看，连讲安全的后壁到，啊，我这个机车呢，我这个机轮是烧了嘞。烧下去。瓦斯烫嘛，来个空刀嘛。我的本事讲，排水管就在这里。嗯，好。你看，我如果瓦斯桶放外面的话，对啊，这边防火。瓦斯桶放外面的话。这边也都是电线，有的没有的，也都没有防火巷，它都设计不良，对哦。没地方摆，没有防火巷要怎么摆？瓦斯桶没有地方摆。摆对啊，瓦斯桶没有地方摆啊。爆炸的话要算谁的？所以这样子觉得设计真的有问题。对呀、啊，设计不良，我提敢提敢。摊商表示，在生鲜与熟食分开的前提下，原本热炒摊贩有六个摊位，不过后来增加的六位，总共有十二个摊位。但眼前靠近港堤的这一排熟食摊位，不仅是空间狭小，就连瓦斯桶都得被迫放到后面的堤防上面，造成视觉上非常的突兀，也很危险。那另外那个摊位有一些对我们那个就是有一些设施上不是很满意，但是我们就先请摊贩先进驻以后。那针对有一些他们讲的问题的话，我们可以慢慢来做一个修正。虽然说现在正处于适应期，但是除了整个摊位太小之外，排水设施等等都还要自己加设，让摊贩抱怨搬过来这里就是个大问题。而对此，市府农业局则说，对于许多硬体设备未完全的地方，未来还会督促厂商，希望能够在最短的时间内解决问题。记者许端义万里采访报道。